们看，在新年前，我每一年洗脸一次哦，我自己每天有洗脸啊，你们不要笑我。那我去美容院洗脸一次每年，那刚好呢，那边有一个微波炉，我不知道，我头弯下去，我被烘到了。可是我那个地方很狭窄，我不小心呢烘到我的脸，非常热度的烘到，然后我就用手遮住，这样太痛了嘛，所以我的额头就没有烧到了。那我这边全部红到完了，非常痛的，像针刺的那般痛。可是我呢，从楼上跑到楼下，大概要2-3分钟，我的肌肉已经伤到了。那我就眼泪一直流了。我是觉得呢，我毁容了，我现在就要赶去看医生了。可是我皮包里面就有这个太和之水，就是这一支。你看我按到扁去哦，当天我就是一直喷到我的手中麻雀这个手指。车上又有一支，我刚好每次车上都有一支，喷了2支，我喝的还有一半倒下去，我当天就喷3罐这个。因为在路途上又塞车，不能回到家，我就一直喷。刚好车上我常常都放着毛巾的，看到吗？那时候非常的痛，像烧肉，像肉裂开的痛。如果今天没有发生在我的身上，这个脸不是我，你再怎么样讲，我都不会感受到。因为发生在我的身上了，我感受的那种触痛，然后我的泪跟水分不开了，我不会说话了，我的嘴巴这边全部痛，我张不开不开，我知道里面的肉已经要撕裂的感觉，这边眼袋这边更痛哦，这个肉很细哦，好像要裂开了，但是我只是一直求最好有效，最好有效，不，因为我每次看见证很多人都烧到嘛，只有我从来都不烧到嘛，终于给我烧到了，这个是一个意外，你知道吗？我整个人傻掉了。在路上的15分钟，哇，他那个痛缓慢下来，一直碰到我回到家，大概是35分钟。请看左边是不是我的脸好了？这个是烧到了，这个在短短35分钟，3罐水哦。你现在试试用35分钟喷3罐水，那种速度啊！因为我一直给它保湿，我不就是不要让它有空间的修复细胞，这个是100%修复细胞，我的细胞已经受损了。你看35分钟修复啊！现在你就要告诉我太和之水不好，你讲我已经不会再相信，我要相信它是最好了。亲爱的，你不知道的，你家里有小孩有老人，万一有一天烧到你去医院要花很多钱还要毁容换肤哪里换？我这个年纪新陈代谢已经缓慢了，还好有它真的我才有过一个漂亮的新年